草原的思念，以及由中樂團指揮余傑文先生稿曲的歡慶。而歡慶呢一首曲更加曾經收錄在立户35周年校慶音樂 CD， 更曾經在30周年的音樂的演奏的 concert 入面演奏過嘅。咁呢兩首歌都算是大家中樂團的那些年的曲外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有請中樂團演奏兩首樂曲。
Thank you.